就你啥？我觉得他好像啥瘦了，什么？他说我是哦，因为我觉得他瘦了。我跟你说，现在在聊什么？当时2024年，歌手周深继续朝着事业巅峰迈进。细细数来，着实让人赞叹。龙年春晚上了，新专辑《反身代词》发了，国民综艺《奔跑吧》特别季上了，新综音乐原计划来了，联合国去了，新闻联播上了，演唱的大爆曲《小美满》以及璀璨冒险人还获得腾讯音乐榜黄金单曲认证。2首歌非常扛打，好听且正能量满满，还开启了体育场巡演。周深9.29赫兹10周年巡回演唱会。诸多荣誉与成就注定是不凡的一年，周深又被称为歌坛劳模和时间管理大师。11月行程依然满满当当，舞台演出接连不断。10月31日20点天猫精灵直播。11月5日微博世界大会在北京，这段时间北京好多活动。11月9至10日19点苏州演唱会，苏州体育中心体育场。11月16日 KPL 年度总决赛特邀嘉宾周深 ，KPL 王者荣耀职业联赛29日官宣，荣耀品牌代言人周深将会在11月16日亲临北京工人体育场，参与2024年王者荣耀 KPL 年度总决赛的决赛现场，并为开幕式及中场秀倾情献唱。有消息透露，周深将现场演唱2024年王者荣耀 KPL 总决赛主题曲《看见我》，还有一首演唱会的常驻歌曲，大家可以猜一下是什么。周深刚结束小王9周年会。马超，喂，马超，我的麦爆吗 ？KPL 年总的决赛他又来了，这一次。小编整理了周深跟王者荣耀这些年合作的舞台，从2020年7月30日第一次官宣合作的第一首歌《微光海洋》，2021年时节，2022年很高兴遇见你，2023年祈愿山海，夏日妄想，2024年奇迹时刻看见我。从推广大使到快乐大使，再到品牌代言人，舞台越来越多。活动不单是唱歌，还有表演、主持。除了官方合作，还会随时爆一些小彩蛋。今年是周深第5次和小王合作共创之夜，在周深演出前也夸了演唱会。他们长久且互相尊重的合作，透过一次次演出、一首首曲目，小王也是一步步见证了周深的成长。11月23日19点南昌演唱会，南昌国际体育中心。12月6至7日南宁演唱会，广西体育中心体育场。周深10周年巡回演唱会更是场场开票即售罄，演唱会门票难抢程度居高不下，可谓一票难求。因为周深的 live 舞台都非常稳定，而且质量超高。而周深的演唱会就是最好的 live 现场，不仅拥有周深顶尖的唱功，而且有着高品质的音响设备加持，难怪时常被歌迷称为 live 神。上述行程及舞台仅是目前公开的部分，还有不时掉落的 OST 歌曲及晚会。录完这期节目最大感觉就是好难啊，真的很难。首先，之前在做专辑的时候，想要去收到好听的歌，其实就是很难的一个事情。它就存在一个很大的一个问题，就是一定有写歌非常优秀，没有被大家听到的人。那我怎么去听到他呢？还是很感谢音乐原计划，愿意去让大家认识到这么多的从来没有见过的新鲜的音乐人。我相信我们节目会是一个蝴蝶效应，可能就是那个蝴蝶扇动的那一下翅膀，它会影响到很多很多的。我的音乐计划从来都没有变过，我的音乐计划就是努力的留在舞台上继续。
结束。谢谢谢谢。哇哦，这是打的是原计划最后一个版了哟。我们有缘再见。哎呀，真的哦，中间一直觉得啊，录的时间很频繁，每一期录的很紧，但突然在打最后一个版，还是会有点怪怪的哦。就是不知道，就那个感觉很奇怪。对，反正我们还会相见的，一定会的，有缘再见啦。用周深嘅歌聲有一種與別不同嘅包容同埋溫暖。佢每一次演出唔止將歌曲呈獻俾觀眾，更加似係用音樂搭一條橋出嚟，連接住古今中外、燒美文化之間嘅隔閡。周深用佢嘅聲音，令到熱愛中華文化嘅聽眾產生情感共鳴，令人透過佢嘅聲線睇到更加闊廣明亮嘅中國。2024年，周深為電影《熱辣滾燙》演唱嘅主題曲，充滿陽光同埋正能量，唱到街知巷聞。無論喺商場、餐廳、學校、幼稚園，甚至係養老院，都喺度熱播，火遍所有年齡階層。連官媒都多次用咗呢一首歌作為唔同嘅短視頻嘅背景音樂，能夠收穫到所有國人嘅喜愛，呢個就係周深嘅特別魅力啦。今年4月20號，聯合國中文日，周深演唱咗多首嘅中文歌曲，包括佢嘅成名作《大雨》，首次亮相嘅《和平頌》，同埋同聯合國合唱隊一齊表演嘅《等着我》。其中《和平頌》更加係佢特別為聯合國中文日創作嘅交響詩作品，當中嘅一句請聽見愛嘅聲音，讓我們將心再貼緊，願風中不再飄來硝煙和眼淚，願孩子擁有黎明，寄託咗美好嘅願景同埋對和平嘅呼籲，充分向世界傳達咗中國追求和平嘅目標。而等着我就包含咗傳播團結、